总是向你索取，却不曾说谢谢你。直到长大以后才懂得你不容易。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，有心才会珍惜，何必让漫天乌云遮住眼睛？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。